饿啊，半蹄子，我把半蹄子给饿成一个样了。这鸡，给它炖炖了，给它破开。这搁里边吗？可破开了，你妈！破开，破开，破开，好好。你看搁里边搁个啥不？搁不下，破开好好了，好，这肉太多，猪肉，搁大锅里糊。鸡，搁这个锅里糊，得弄两锅。这是猪肉，猪肉包饺子嘞，倒头倒油了。没买衣服，咱还没打，打完出来。啥鸡腿？压鸡腿一个鹅头，你说弄一盘，我跟你说的。我还买鸡的，还要买鸡的，买啥？知道这些鸡是不够吃的吗？我怕你不够吃的吗？怕谁不够吃的？你这吃会吃的够几天呀？身上的不得啥，买个吃的还好吃的。呀，我吃啥都不好吃了，不得我啥都白买那些。放啥都不能买那些，你看人家羊肉、猪肉、鸡肉，你说这鹅肉你能吃多少？天天吃，顿顿吃。天天吃，这是俺自己家的鸡，吃的很，要看咱肉，来，过来，看见没？这肉可刺了，咱自己家养的鸡，再近点。好，妈，白吃。你没能干净，这还费在上面的。这家伙这个事儿，鸡头的那个都那肠子玩意，不是黏膜才吃的。好，对肥嘛，大料、辣椒啥都放完，大灯笼慢慢一裹，这是俩鸡，一个鹅。你也可喜欢吃鸡腿儿，这个鹅最好吃，要那个鹅吃哈。我喜欢吃鹅脖子。咦，鹅脖子，我去。鹅脖子，真火。装到哪里吧？你这肥不够用，这家光鹅都弄上肥都不够。这是另一锅炖猪肉，看看一炸，两炸，三炸，三炸多。这是啥？刀头是吧？嗯，敬老天爷的。敬老天爷的，俩是敬老天爷的。这弄两锅的。这今年这肉可吃不完了，我怕。1000多块钱的肉咋能吃完呢？还加了个酱。有人放上辣椒，妈。嗯。对，我还没放盐呢，有的都给他放盐，放上辣椒。人家这洗好锅的。大葱一切。叉劈柴都火了。葱姜蒜一上，只管烧锅。呼呼呼呼。大锅炖。这真吃完了，人家牛火。这是烧锅里，抓紧烧锅。你说明我烧锅好，所以我选择烧锅，绝对。平骨头，看那一簸箕呀。不怪你，看这骨头吃饱了。我怪你吃饱了，你这骨头你啃。我啃吧。一啃吧，他感觉受委屈的感觉，你一啃吧，来一句。有点疼。有点烫手，疼。吹着一吹都好了。这骨头哎，这。一炖排骨，这都是排骨。我还找个吃吧，饱了。弄一锅，弄一簸箕肉这样吧，买太多了。瓜子。下次都买哥哥20斤左右，不20斤。我比娘的常吃。你不知道啊，这肉一放到买的，我吃好几个人煎的辣好吃，放时间长伙食晒的，你都知道吗？哎呀，好好吃。香不香？啊。告诉你，香好吃很。你要都咋一炒的，你都吃没得？对，炒不这样。你弄的烂，这好多了。嗯，想吃哪一个拿哪一个，紧吃，啊。
管够你的。我记得。嗯，管够你。这有一块肉。想吃哪一块吃哪一块。那是猪肉那是。那我拿来给你吃，你没吃那个。灭了去了就能吃，你别吃美浓，能吃你别吃的没人还吃的，你要吃一次就三天不吃饭，那你都亏大了啊！好了，你说你也别吃你，还发吃都吃来了。真假？加酒料，还有酒。就到这。我给他吃了，好吃了，这个。别吃你，别吃你，不是别人吃。你好吃。别吃你，别吃你，吃美浓呗。你这招都是干的，吃哪一块？面子里吃还味儿。这个更大。我给我吃这个大的，可香啊！香，嗯，咬不动，嗯，咬不动，香还咬不动。这是饿不饿呢？饿肉，嗯，饿肉。化石地方啊，化石的地方。哎，没奶奶我是的，是有点吸多了，不坏。王总。恶心了。